萧敬腾用摇滚的方式唱出经典歌曲《我们的爱》，就是在花莲所举办的夏恋嘉年华演唱会，现场是大咖云集。爱就是浪漫，爱不就是浪漫，不啰嗦，一百个心动是为你一起爱我。偶像歌手毕书尽也来了，他带来招牌情歌，让现场马上变成了大型 KTV。 这是毕书尽第六度来到了花莲，几乎是年年来到这个好山好水的地方。演唱会的压轴就是这两大巨星合体。出场，全场观众再度陷入疯狂，因为这是萧碧两人首次合体。本来还没有这个桥段，结果在后台毕书尽主动去跟萧敬腾要求合唱，萧敬腾二话不说一口答应。两人唱到了全场沸腾，毕书尽还俏皮地说他被偶像靠到了肩膀，甚至还被牵手。这一趟花莲行真的不虚此行。东森娱乐中心在台北报道。